支持的暴力，是因为全民大反抗运动，会死去多少人民？会被围观的多少陈旧子？胜利一定是我们的，我们一定能够胜利。大家好，我是方斌，今天是2月7号，昨天的凌晨，李文亮医生死了。在做奴才、做狗、做牛，不能这样了。所有的清醒的、所有的中国人都是我们的力量。从今天开始，大家一定要行动起来，要传播，
要把真相传播出去。大家一定要清醒，大家要相信我，我们一定能够胜利。